你敢相信吗？现在只要一个电钻，你就能在厨房里完美复刻出太阳系最奇特、转速最快的椭球形天体。这个长约2000公里、3.9小时就自转一圈的宇宙显眼包，形成原因竟和水气球旋转中自动拉长如出一辙。那么，咱们也拿起电钻去拆解水球旋转变成椭球的流体动力学原理。首先，照猫画虎用裹着橡胶的钻头抵住水球，只见钻头的摩擦力带动水球高速旋转，慢慢将它提起，发现水球只受到钻头的扭矩，而整体核外力为零。根据质心运动定理，水球会围绕自身重心转动，内部的水在离心力作用下向外挤压，球体就变成了扁球形。一旦水球落地，则地面不均匀的摩擦力会形成阻力矩，让转速不断降低，同时还形成合力，推动水球向前移动。这时候，奇妙的现象发生了，里面的水由于惯性滞后，开始疯狂往后挤压，将后侧的 A 区顶起，带动重心向后偏移，这让对面 B 区的旋转半径变大，离心力增强，同样向外鼓起，又迫使重心回移，结果重心再次移动，又使 A 区半径增大，向外甩出。于是重心就这样来回偏移，使两侧交替外鼓，直到拉伸成椭球形才达到平衡。据此，我们再来分析原先德智体均正常的壬神星，如今为何会变得如此中二？把时间拨回40多亿年前的太阳系早期，在柯伊伯带里，年幼的壬神星正在平缓自转。目前，它是直径约1500公里，由岩石和冰构成的完整球体。直到轰隆一声，一颗天外巨石以极其刁钻的角度狠狠抽在了壬神星的腰上，直接把它抽成了太阳系里转速最快的疯子。上面的一昼夜只有3.9小时，崩出的冰块和石头最终形成了它的行星环和2颗卫星。由于星体受到的核外力为零，同样会绕质心旋转，但过强的离心力将内部的岩石和冰壳碾碎，这些碎块在数十亿年间像沥青般缓慢流动，让壬神星呈现出和旋转水球相似的流体形变特征。首先拉伸成两极收缩、赤道隆起的扁圆形，但这个扁球体并不规则，在旋转半径较大而内聚力较弱的区域，碎块被离心力拉扯向外凸起，带动质心偏移，又引起对面一侧离心力增强而跟随形变凸起，于是出现和水球形变相同的情形，两端开始交替拉扯，迫使重心来回移动，最终演化成长轴约2000公里、中轴约1500公里、短轴约1000公里的三轴椭球体，其三轴比例为2:1.5:1，和纯流体理论中雅可比椭球的计算结果高度吻合，所以壬神星就成了诠释雅可比椭球最直观的天然实例。不难发现，壬神星与拉长的水球其实原理相同，都是绕质心高速旋转时，长轴遇到形变扰动，导致两端被离心力同步拉伸，最终变成稳定旋转的椭球。如果把水球换成弹性细杆驱动的圆盘，给边缘粘接一个小球，再把流动的水换成自由滚动的配重球，那么细杆带动这个偏心圆盘转动时，配重球是否能像水球形变一样自行滚动，从而恢复稳定旋转呢？现在重心偏移的圆盘开始转动，发现细杆在水平方向弹力微弱，圆盘受到的核外力近似为零，依然是绕着质心旋转，这导致配重球的离心力方向跟着偏移，出现了沿边缘切向的分力，推动它朝着配重块对面滚动，导致质心跟随移动，直至回到圆心。可见圆盘的配重球和气球里的水一样，都会被离心力推动而自主移动，将偏移的自转轴拉回原位。据此，有人联想到洗衣机的开口侧总是有个内部装水的环形塑料盒子，摇晃内筒就能听到圆环发出哗哗的流水声。那么根据本期的研究，你认为这个环形盒子到底是如何工作的呢？相信在评论区你会看到神级解析。